就这大冷天修车呀，车主够上火的了。但是让他更上火的是，本来是个小毛病，他得花2万块钱。现在这个车呀，仪表上亮一个驻车制动器的故障，拿电脑检测呀 ，ABS 系统里边呢报一个手刹车制动器呢范围受限。现在这个车的故障现象呢是手刹车用不了，手刹车开关啊之前已经换了，但是故障依旧。4S店说了，这个毛病啊是 ABI 泵坏了，要想把这个毛病修好的话，必须得换。买一个 ABI 泵呢2万块钱。车主一听啊，当时冷汗就下来了。只要确定是电脑问题啊，就好办了，不用2万块钱，分分钟啊就给他搞定了。咱先把电脑呢给他拆下来。电脑已经拆回来了。新款奔驰啊装的都是这种 ABI 电脑，故障率特别的高，也是一个通病。毛病啊就在这里边呢，咱打开看一下。毛病啊就在这个电路板的背面，咱们先拿腕表表啊测量一下什么问题。根据故障码的提示啊，刚才呢我看了一下奔驰的电路图，这个车手刹车开关的控制角呢，正好到 ABS 电脑21角控制的。咱们按照这根线呢，再往电脑板里边量一下，看看什么坏了。好了，根据我们测量，这根线呢正好呢到这个芯片了，就是这个芯片控制这个车手刹车开关的，就是这芯片有问题，咱给它一换，解决问题。咱们现在准备个热风枪，把这个芯片呢给它拿下来。好了，已经拿下来了。好了，我们准备好新的芯片，给它换上。这个芯片呢，成本也挺高，得2块钱。咱用这个电烙铁给它加固一下。好了，焊好了，咱们把电脑板呢给它还原，装车呢去试一下。电脑已经装好了，咱们打车试一下。好了，现在故障灯已经灭了，咱们拉一下手刹试一下啊。好，手刹车一切正常。行了，这活搞定了。老铁们，就这毛病修起来也就这点玩意儿，要多少钱合适？你们给我定个价吧，打在评论区告诉我。